日头眼睛住的俩扎哈酒，记得容会前面晒得爱该翻油，光光该流星人快乐对den撒油，jag får hitta den PQ， 爱流总还会多，胸襟大给吧，让一心。知道你口味是什么啦？我买了懂多重。妈，你们吃吧，我早上不习惯吃淀粉。你就吃一点，妈特地去买。可是我早上一向只吃生菜沙拉。阿婆，这看起来很好吃，我应该可以吃好几个哎。欢迎光临。好久不见哈。我们认识吗？你是阿公的太太吗？啊？你是李轩的妈妈哦。原来李轩的妈妈这么漂亮哦。妹妹，你的手链好漂亮哦。这手链是在哪里买的？这不是买的啦，这是小薇姐姐做送给我的。那这个小薇姐姐就在这附近吗？你能不能带阿姨去找她？本来想说来找蓝萍商量该怎么办，结果蓝萍既然不在。哎，李轩，我刚还在跟张翰说，好久没看到你哎。对啊，哎，蓝萍呢？他们好像都出去啦。遇到你们太好了，你们能帮我一件事吗？什么事？就是我想让我阿婆跟我妈感情变好，你们能帮我吗？电视上都有演，婆媳一定会有问题啊，这个忙不能帮吧？可是我妈跟我阿婆他们没吵架，只是我阿婆觉得我妈不喜欢她。所以只要让你阿婆觉得你妈喜欢她，不就好了吗？说的那么简单，那你有什么办法？有了。哎，李轩，这一件你阿婆会喜欢吗？不知道哎。哎，张翰，你觉得这样我阿婆会觉得我妈喜欢她吗？不然你有什么更好的办法？是没有吧？好吧，那我们赶快把衣服买一买啦。这件呢？这件啊，我阿婆怎么可能会穿这种衣服啊？我阿婆平常都穿得很简单哎。那这件呢？有点老哎。吼，那你自己选啦。哎，那我们进去看看干什么？小姐，好吵啦，好吵。谢谢古先生。你们家小薇的手好巧哦，可以做出这么多漂亮的饰品。唉，这个都是她无聊的时候在家里做的啦，没有什么。还有这几条哦。
小薇，你对色彩很敏锐，这些撞色的组合看起来很冲突，但都很特别。这还是第一次有人这样称赞我哎。我给你把这些饰品都买下来，好不好？不用啦，我全部都送给你。不行，一定要付钱，不然我不能拿。可是李轩的阿婆对我们家这么好，帮助我们很多，还帮我找了奖学金，让我可以继续念书。我怎么可以收你钱啊？你们都认识我婆婆吗？说起来很丢脸，你婆婆对我们一直很好，还一直拿那个药治我太太的病。可是啊，之前发生了一点点小误会她都不计较呢。我们跟你婆婆一开始根本不认识你，我就想怎么会有这么好的人，还愿意一直这样帮忙别人。我阿公回来了。是啊，那你赶快进去吧，阿姨就先回去了。嗯，阿姨再见。再见。后来我才知道，她不是只有对我们这样。你有这样的婆婆，真的很幸运。海里，茉莉，你怎么打扮成这个样子？我在果园工作啊，那在果园的工作还好吗？还不错。我老板虽然看起来很凶，可是人很好。我还蛮喜欢现在的工作，虽然薪水比台北的时候少，可是每天劳动身体，觉得很开心，心情也很轻松。茉莉，我之前对你好像不是很有礼貌，不好意思。不会啦，我知道你的个性比较直，讲话比较不羞涩而已。其实你没有恶意。我们一直不是很熟，有一些关于李轩的事，我说了，你千万不要生气哦。你说，你有没有发现李轩这个暑假长大了很多？他开始交朋友，也开始懂得替别人着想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改变。好好好，天公应该准时过去啊！阿弟，按这些啊！茉莉，阿弟老人讲，我也先做的哦，去传统柜台啊收钱啊，等下叫好再安排啊，派得些来多。我急點去上班。我要我唔去，我了不2張嘢，也要有機會我先做一張工啊！你叫安尼要去上班？阿弟講哦，佢上下班哦，要路過紅福卡，佢做得順帶載我去。清涼。係啊，等下2薪水哦，人做得幫阿鳳姑好大個誒。阿鳳姑英文冇乜個好，下尾做得幫佢補習。當好誒。你冇，做幫阿鳳姑老外講，等佢睇，佢會老外聽書照顧阿孫呢。叫安尼人你講哦。係啊，雖然我有愛用上。跟人用的時候，就唔聽我老佢講，冇想到佢暗曉得，真見睇自家會上嚟。你當估價阿鳳都啲啊，推台北的時間哦，也全部時間視察賺錢，推不開時間當社會啊，係你擺好，你丟時間你脾氣啊。你的偷菜啊？嘿呀，有的啦。你看，这是我妈咪叫我送给你的。哎，
不可以碰，你手是脏的。这么该好点点买三送来。我不知道哎，我在路上就看到他，他就叫我拿这个给你。他说他不好意思拿给你，因为他早上没有吃早餐，怕你不高兴啊。好啦，谢谢。一讲哦，要注意哦，要洗完手才能碰哦。放这里哦。要洗完手才能碰哦。对啦。你阿婆怎么说？我阿婆好像真的很高兴哎。那很好啊，不要让你妈知道，不要在你妈面前穿帮就好。妈咪，哇，李轩，你妈妈好漂亮哦！不只是漂亮，而且还很有气质。你们是住在这附近的小朋友吗？对啊，而且他们是我的朋友哦。谢谢你们平常陪轩轩玩哦。你们刚才在聊什么？没有啦，我们只是在乱聊天而已啊。对啊，我们在乱聊。那我们两个先走喽。漂亮的你妈妈再见。拜拜。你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瞒着我？没有啊。啊，对哈，我要去帮阿婆煮晚餐了。哎。可能你觉得他的功课好才是最重要的，可是如果他功课好却不会替别人着想，我真的觉得很可惜。终于写完了 ，yes！ 还敢说啊？现在偷懒不写。我不是不写啦，是进度落后一点点啦，所以我才要花几天把暑假作业全部写完啦。彩玲，阿弟姑，休息下，吃水果。阿公的啊，迄阿孙的木卡，他那一盘我给他留起来，这你们俩吃。阿婆，俺子噻。你的衣服哦，我很喜欢了，谢谢。衣服。你的衣服哦，我很喜欢了，谢谢。衣服。哦，阿婆，我跟你说，我暑假作业全部都写完了。写完就好了，写完就好。彩玲啊，来吃水果。妈，谢谢，我现在不想吃。哦，不用等呀，要吃的时候再吃啊。那我出去了。妈咪，你为什么不喜欢阿婆啊？你怎么这么说？我没有不喜欢阿婆啊。那为什么阿婆对你好，你都不说好话让阿婆高兴？跟阿婆端一盘水果给我们吃，你就说谢谢就好啊。干嘛说你不想吃啊？你这样说，阿婆会很难过哎。妈咪只是说话比较直接而已。可是你这样说，阿婆会误会啊。我知道啦，那妈咪以后跟阿婆说话会注意一点。对不起啦，阿婆跟我说对长辈说话要有礼貌，我刚刚应该没有对你不礼貌吧？没有，你能够这样提醒妈咪，很好啊。妈咪，
自从我在这里过暑假的时候，我就有很多事情想要问你。好啊，你问。为什么你不跟阿婆一样，每天起来做早餐给我吃啊？因为妈咪要上班啊。我知道你要上班啊，阿婆也有很多事情要做，可是她还是每天做菜给我吃，而且还做家事哎。为什么妈咪你不做家事啊？宝贝，像清洁打扫这种事情是不需要自己来做的。可是阿婆教我，说自己的房间要自己整理，要自己洗碗，自己把衣服折好。她还说，会照顾自己的人，以后才有能力去照顾别人呢。妈咪，你不希望我以后长大去照顾别人呢？妈咪只是一直觉得这些对你来讲都不是最重要的事。那爸比会讲客家话，为什么妈咪就不让我学啊？是因为妈咪觉得客家话不重要吗？那什么东西对妈咪来讲才是最重要啊？你呀，你对妈咪来说就是最重要的。那如果对妈咪来说是最重要的，那为什么每次妈咪上班的时候都把我送去安亲班，都没有时间陪我啊？回来了。在永生家吃饭怎么样？很好。景峰提议在院子里吃晚餐，边吃晚餐边吹晚风，很棒。你怎么不进去呢？我对你来说，应该不是一个好太太、好媳妇吧？晚上轩轩问了我很多问题，让我觉得好惭愧。聪光，我从以前就一直跟你嫌弃客家话低俗，老跟你说回花莲不方便，抱怨你家，抱怨你妈，你怎么都不反驳我？你还记得我们刚谈恋爱的时候吗？你说我不像台北的男孩子，你喜欢我来自花莲的淳朴。所以我一直相信，只要给你时间去接触，你就会慢慢的适应，慢慢的接受。结果我让你失望了，对不对？我没有对你失望，我只是希望你可以对妈多体贴一点，我只是希望你多喜欢这里一点，就这样子。阿芬呢？哎，走，你用安做呢？哎呀，哪来哦？咱还同阿公妈个要踢走。不会啦，老嘞，不是这样的。听讲哦，就好起来嘞。呀，真的，你好哎。较好嘞，我孙那个阿房姑啊，
建壮定的是有的呀。也好，真紧本孙来管嘞。嘿妹，啊，也半条啦，嘿啊，条啊张做好的呀。等下做份阿公的说，哎呀，佢左边已经也冇空哦，讲啊也还冇做生意的啊，佢算唔到半条的啦。哎呦，不要讲的，暗自说哈。牛牛讲安尼咯，哎，也人三千强呢，又唔是可能做过喏。凯琳哦，草本一送的啦。凯琳送的哦，哦，佢也较晓得上哦。唔系佢较晓得上，系俺唔晓得去看家嘅优点，也还常常的头摆哦，竟嫌佢实在无公平。那唔是他唔嫌佢啊，有哦，凯琳迄等等，从细到大哦，唔是做乜嘅，搞到我冇卡，我冇注意到，尽管影响下嘅想法，佢真冇爱做来啊！佢啲台北，叫装做来一摆，佢也得好手好咧，也摆阿弟佢做来，本来知道。懂多事情，做唔得强求。一开始哦，迄个无老记准做我卡人，佢怎唔爱做来啊？佢迄阿弟姑、迄阿妹、迄阿公嘅补养，我应该下把脸盆作错啊！做人好起来，有量是遐无？有，那个阿冯姑哦，看到事情。多啊！啊，来，要黑啊！妈跟邻居在讲什么啊？为什么只提到我的名字？妈说，她觉得自己很对不起你，她在检讨是不是对你不够好。她其实很想要把你当自己女儿看待，然后也希望你可以认同她，就这样。妈，你要按做好起来喏。哦，是房里有变傻，睡不好嘿。如果是这样哦，早一点种台北啊，也好啦。不是啦，是我昨天拍一些照片忘记寄回公司，反正也睡不着，就起来写mail把东西寄回去。昨天哈，听说你早上喝咖啡，出去啊就看到了，来喝喝看，好不好喝？妈，谢谢你。阿弟苦在这里一个暑假，已经麻烦你这么多了，谢谢妈把他教得这么好，这么懂事。哎呦，是讲人，讲嘛该谢谢喏。阿弟姑不是青蒿色。煎荷包蛋 ，won't tell you， 嘿，煎给他吃。啊，那我来帮忙。你可以教我怎么煎蛋，我回去煎给阿弟姑吃。我每次煎啊都会糊掉。等一下，哦，你煎会糊掉，你一定没有热锅，对不对？做什么事哈都不能急的。等一下，要热锅。阿妹，我怕油爆。那你还是哦。买那个不粘锅卡后啦。我怎么都没有想到，打蛋吗？等一下，妈咪，我跟你说，我已经会做风筝嘞。真的啊？嗯，这么厉害，谁教你的？就是那个蓝瓶的阿公啊。蓝瓶的阿公啊，杂货店的那个阿公。嗯。我要出去了。阿婆。你要去哪里啊？送药嘅。阿婆，来听你讲下去啊。好啦，较注意点。厨房的灯泡好像坏了，你帮忙修一修吧。昨晚看到一闪一闪的。好。
马上好啦。哟，哎呀，你松腰嘅，啊你个，这梁山很慢的吼，讲话就迄声音哦。哎呦，阿婆，你讲嘛该啊？谁晓？那问啊，你有钱去买衫？哎呦，就上次回台北返校啊，因为要照顾阿顺手吃饭，爸比有多给我钱啊，所以我就存起来了嘛。我唔係唔買嘅，一下死了。哎，死了！阿婆，我要先车，哎，你追得到我就跟你一起哦。哎，你有慢点哦。你上次也不是这样子吗？哎呦。梦似天梦水里。来，新的。可以哈。可以了，这样就没问题了。不然妈晚上来厨房太危险了。凯琳，谢谢你这么替妈着想啊。想想啊，以前好像是我太过强势了，不管是对我们的生活，还是对萱萱的教育，我只是用我自以为对的方式去做，却没有考虑到你的立场。我很抱歉。这么抱歉，对萱萱严格，我觉得这样很对啊，没有什么不好。我只是希望萱萱可以多接触大自然。大概是我在心里面一直没有把你家当作是我自己的家，对妈对花莲都有种隔阂，不想亲近。我想以后如果我们有时间，就常带萱萱回来，好吧？好。这是什么啊？风伞钩啊！阿婆，我们去看一下好不好？好啊。走吧。是留灯啊！阿婆，嘿，这个山歌是什么意思啊？意思就是讲吼，人做人听错爱行好，啊，这个行好也爱，平等就爱做，
唔好等哦。教你大家好，就是嗨嘎后。阿婆，你教完这首山歌之后，改天再叫别手吧。好啊，下礼拜做埋张搞你看。再来。妈妈来了。哎，你们怎么会来啊？我们刚刚来找你，你妈妈说你不在。你妈还开车去买好吃的冰淇淋请我们吃哎。小薇姐姐邀请我们晚上一起参加丰年祭。哎，你也认识小薇姐姐啊？你的朋友妈咪都认识啊。那我们今天一起去吗？当然好啊。真的啊？离开该已经落寞，天风昏暗暗不清楚。夜光温无人懂着，겨인本夜风吹响，一步步离开故乡途。原来爱比出意很勇敢哭。离开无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，几多的苦，祈求敢喊袂记得，全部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，有几多的苦。用心广度我梦似天梦水流。若爱比出意很勇敢哭。离开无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，有几多的苦，祈求敢喊袂记得，全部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，有几多的苦，用心感动。无梦是上路，全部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，有几多的苦，祈求敢喊袂记得，全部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，有几多的苦。用心感动我梦似天梦水流。轩轩，整理好了没有？我们准备要回去喽。怎么啦？是不是舍不得阿婆？如果我们回去，就剩阿婆一个人。你放心，妈咪答应的事情啊，一定会做到。我们先回去准备开学，等周末有空就回来陪阿婆，好吧？
为什么要把我送到这里啦？我不要来这里，我要回台北，我要回台北啦！有没有碰口？拜拜。妈，是安多呀。阿弟姑哦，青好色眼中的菜，再装去啊，慢慢的吃啦。咦？哎，你摸摸索索这么久，阿弟姑说他舍不得离开这里。哦，那我们就回台北了。那些来年，我安尼，该赶去做。妈，那我们先回去了，有空再来看你。不要担心我了哈，他要是不听话，老爱讲，撞到呀，打屁股。好，你走后啊，就好出发了。拿去菜园哈。阿婆，怎么该喏？用片唔可以撞来。市场会注意的啊。好，爱滴了。阿婆再见，多保重哦。我们走了。来。梦水里。哎，轩，你看，是啊，孙守他们哎。阿公啊，阿媽喺台北。差唔多啦，我要將你讀書，唔乖乖地翻嚟頂啊！我將來都係同你本事。那時候將來，我不用嫁出將來咧。李轩，回台北以後記得要寫 email 給我哦。不會啦，可是你要回信哦。我媽會想，媽幫我哦，好。天痛，你幹嘛哭啊？我又不是不回來了，我寒假就回來啦。那我等你回來。很高興這個暑假能認識你。拜拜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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
拜拜，拜拜，哎，小心点啊！拜拜，拜拜，再见，我的朋友再见，花莲再见。子轩，你暑假有出国吗？没有啊，我这暑假没有出国。哈哈，还说要出国去玩，根本就是骗人。就是说嘛，只会吹牛，根本就吹牛大王嘛。没出国怎么样啊？我这暑假去一个超酷的地方哦。超酷的地方，那是哪里？我阿婆家，我阿婆是客家人，就是阿嬷家。那你阿嬷家在哪里？花莲啊。花莲？什么嘛？花莲，我跟我爸妈去住过饭店，一点都不好。如果只是去花莲住饭店，那就太逊了吧？我就觉得花莲比迪士尼乐园还好玩啊。我才不信呢，听你乱讲。是真的啊。那你说你玩了什么？我玩了很多台北没有的东西。我在那里交了许多朋友，那些朋友超好的，我以前都不知道交朋友会很开心。而且除了小朋友，还有大朋友哎。我觉得我现在正在开始想他们了，我好想赶快放假去找他们哦。当然啦，最重要的是我跟我阿婆相处了2个月，我跟着阿婆学会了客家话，现在我还会唱客家歌哎。这首歌很有意义哦，不然我唱给你们听，你们就知道了。人生了伴那山，山那好比了仙那，也爱了子那那，主张颜良那，用亏了身那年那。拥有情呐，友好了呀那呀，是了的呐。我唱完了，谢谢大家。海外业务部在问说，今天晚上要不要加班开会？如果不是立即需要开会决定的事，就明天再说吧。我今天想要准时下班。是我。你今天下班后就去轩轩下课，我在家里等你们回家吃饭。拜拜。妈咪，这些菜都是你做的哦？可是好像做的很失败耶。
不会啊，看起来还蛮好吃的啊。对啊，我肚子好饿哦，我要开动了。怎么样？怎样啦？是不好吃吗？不会啦，只是有一点咸。哪是有点咸啊，是很咸，好不好？很咸哦，哪一道啊？我试试看。哎，妈咪，你怎么了？没有那么夸张吧？你自己煮的耶。你该不会有了吧？妈咪，有的意思是怀孕吗？是吗？是吧？阿婆听到一定很开心。你先不要跟阿婆说啦，我又还没有确定。等妈咪确定了，你再跟阿婆说。萱萱，你以后要当哥哥了，你要更懂事，知不知道？开心吗？妈咪，起来啦！妈咪，起来了啦！今天星期六哎，不是说还要回花莲吗？赶快啦，宝贝，起来啦！哎呦，起来啦！我衣服都换好了，你看。好乖。起来啦，妈咪，你也快点起来啦！起来。你起来啦！起来了。起来吧。阿弟哥，阿婆，你不看哦？爱弟我卡，你又唔打我卡天花喏？俺只看用手机的嘛啊。是嘛干喏？细号诶。哎呀，你要拄到了，你赶紧要出来。诶？阿婆，你还站了哎！阿弟哥，阿婆。夜光伴无人当中，叫人伴夜风吹响，一步步离开故乡途。原来爱比出一安勇敢哭，离开无下的路，了寒冬清楚。嘅苦，祈求敢喊袂记得，全部下嘅路，了寒冬清楚，又几多
水。